差不多了啊，这上课这部分结束了。那现在有一个科普项目啊，什么科普呢？就是因为我那个什么，我们就是摩登兄弟的粉丝都叫鹏飞啊。有很多朋友不知道什么意思啊，鹏飞其实就是以前我开的一个玩笑啊，然后大家就叫自己叫鹏飞。然后呢，比如说我全国各地都有粉丝群嘛，虽然每个群里也就3、5个人啊，我们谦虚的说，就比如说有河北大鹏，河北的群，然后有北京的群，有这个南京的群啊，有这个新疆的群，都有每个地方，只要那个人数够一定的，他就会组一个这个群，就叫当地的一个算是当地的一个会员会嘛。我们每个地方都有，基本上啊，也反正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有好多嘛。然后呢，但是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之前给起的名字，比如说你是北京的这个粉丝群，你就叫北京大鹏。啊，塑料大棚的大棚嘛，就是那个一个木字旁加个朋友的朋，然后呢都有全国各地都有这个群，然后前2天呢就有一个人去私聊那个好像是河南大棚，好像是河北大棚，我忘了，我看看啊，然后呢咱家每个可能有些大棚也有那个微博号嘛，然后就有人私聊他说我是河北定州那个什么定州的，然后那个你是可以上棚模是不是？然后咱家那个管理就说，什么意思？他说我看你的号脸上不写着你就是做那个跟大棚相关的东西吗？你能不能给我家那个上个棚模？什么叫棚模呢？很多朋友不太懂啊，就是塑料大棚都是一个铁丝的钢架结构，然后上面糊一层塑料布，那个东西那个塑料布叫做棚模啊，就那个东西。然后呢？大家那个粉丝群的那个说啊，那个不好意思，我那个不是啊。我说啊，我以为你们是就河北这面那个做大棚的呢啊。也跟大家科普一下，不是那么回事啊。我们不干这个行业，就是以后可能也有机会涉猎的话，我就到时候就告诉你们了。有朋友来活了，你看是不是？追个星直接就变成一个就是那种可以做生意的一个号了，已经都可以接一些，就是比如说给人上棚模啊、建脚架子这种活了，都搭舞台什么，最后都能干了，都得啊。婚庆什么都能接，以后搞不好，我跟你讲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弄大棚，然后呢，在这个传授一些种草莓的这个种植技术啊。咱都一个产业链的，我们丹东那边有好多种草莓的，我把这个技术买过来，往后到时候就是全国各地都可以看看土壤合适，就弄个大棚开始种草莓，流水线的那种的，不仅能给你负责给你家安大棚，往后还能传授你种草莓的流水线啊，种植技术啊，怎么高产，都可以传授啊。回头呢，再好好卖草莓什么。然后还有个事儿啊，因为我看完之后，我特别想吐槽啊，我就觉得这些粉丝是不是就是有点过了。前2天我去录那个节目啊，录那个对，天出100嘛，就是我去跟人录了一个节目，然后那个节目上最后一期的时候呢，我就是当时也提议说让那个4位算是师傅啊，4位师傅，我算其中1位师傅啊，可能很多朋友没看那个节目，我算其中1位师傅。然后呢，4位师傅呢就是到台上去做饭，然后我做啥了呢？然后我做了2个菜啊，有一个菜反正是面条。有个菜是面条，然后咱家这帮录节目的呢，后来就做有点那个面条有点多，然后呢，于是乎呢，就是分给这个观众朋友去吃一下。咱家有很多朋友把那个面条啊，拿塑料袋封起来了，拿回家准备要风干它，也犯不上啊那玩意儿。你去超市买那个面条和你宁哥做那个东西啊是一模一样的，你风干完就是挂面。你还不如直接到网上到那个超市买一盒挂面，你封起来也是可以的啊。那顶上我也说面条顶上签个名也没有啊，就是有点就是这个是有点过了啊。而且那个面条看起来好像就是有种什么感觉呢？就是我以前不说过吗？我小时候喝饮料，然后不舍得喝一口之后含住了，然后再吐回瓶子里。
以前干过那种怂事儿啊，小的时候特别小的时候，大家这些粉丝，我看那个面条有点什么感觉呢？就是好像那个面条从那个碗里捞出来，然后把汤就是把汤吸完之后，把那个面条又拉出来了，然后放在口袋里，那个卤子都没有了，这感觉就是这个感觉啊。所以我觉得没有必要啊，那个是真没必要。以后你就真喜欢，我就随身带一卷挂面。你要真的是喜欢宁哥，说是喜欢宁哥做的面条啥的，我以后出门身上背一包挂面，就是你看到我了，说你喜不喜欢我做的面条？你喜欢啊，凑一根挂面给你留纪念，啊，留个纪念给你啊，就是我可以一人发根挂面嘛，我也是能发得起，是不是？比如说在街上遇到了，来给你来一根，然后还有。我做2个菜嘛，另一个菜也是，我当时就想的还挺好的，因为我觉得，因为跟我录节目那些粉丝，他们录了1季啊，录了1季也没吃到点东西，然后也确实也没有机会吃，全搁那当观众了，就是其实说白了就是陪我去录节目，给我撑场面。然后呢，我就寻思那我多做点吧，后面有可能分到一些，因为我做的确实有点多。我那个另一道菜我就做了好多啊，做了好多，然后我就。盛了2盘子嘛，那一盘就是上去给他们了，给做那个拔丝苹果嘛，拔丝苹果，结果那拔丝苹果，你想那个糖刚在锅里熬完，多么的烫，上去之后就跟那个什么，就跟你们看那个像那种，行尸走肉似的。你们看没看过一个美剧叫《行尸走肉》？咱家这些粉丝就跟那个都差不多。就是感觉他们那个就是一群丧尸上去了，这有朋友这形容的，我跟你讲都谦虚了，我这都是收的说的，就是像丧尸，不谦虚的都有可能发生一些流血事件的感觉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因为那个东西是什么呢？那个东西是拔丝苹果，拔丝是用什么做的？用糖做的嘛。那个糖刚出锅，为了让它拔丝，它都是有温度的。人家这个朋友直接上手。一拿开始拔丝嘛，那个糖那个温度啊，已经就手都烫出泡来了。他也要用手抓啊，不用筷子嘛，用筷子来不及，你明白吗？就是我刚才说丧尸，你见过丧尸吃饭所以用筷子是吗？啊，你下次看一个丧尸片，比如说那种就是有丧尸开始拿个刀叉搁那吃啊，那不太可能。丧尸就是这么形容的，就是上去抢啊，就上手，我感觉就要扑上去了那种感觉啊。所以下次我想说什么呢？就是你们这种心情我是能理解，但是有一件东西就是跟我出门能不能别那么丢人？你节目组都看啊，像没见过世面似的。有朋友下次录带个勺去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或者你说自备个一次性手套，咱们也卫生一点啊。录节目带个吃小龙虾的手套去，不管能不能吃到，我先备的啊，说不好就可以上手。上手之后就可以吃一口啊，但是这个节目录完了，今年的啊，今年12期已经录完了，有机会看明年去不去吧啊。